一盏茶的时间，快速了解今日热点话题。伊朗最高领导人的一名高级顾问3月27日说，德黑兰与世界大国之间的核协议迫在眉睫，但前提是美国必须向伊朗表现出适当的政治意愿。路透社报道，高级顾问卡麦勒·哈拉兹在多哈论坛的国际会议上说，是的，协议迫在眉睫，这取决于美国的政治意愿。哈拉兹说，对伊朗来说，华盛顿停止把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列为外国恐怖组织是至关重要的话题。他说，伊斯兰革命卫队是一支国家军队，一支国家军队被列为恐怖组织当然不能接受。法新社引述美国媒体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将在3月28日公布2023年财政预算时，提出一项针对最富裕美国人的新税率，即超过1亿美元收入的美国家庭必须支付至少 20% 的税率。同时，此征税将适用于所有形式的收入，包括未实现的股票收益。拜登政府的一项研究发现，2010年至2018年间，400个亿万富翁家庭的收入平均只缴纳了 8.2% 的税，远低于许多美国家庭的水平。美国媒体引述一份政府文件说，这项最低税将确保最富有的美国人支付的税率不再低于教师和消防员。此提案旨在填补美国700多名亿万富翁的税务漏洞，因为其中许多人的大部分财富都来自他们所持有的股票出售获利之前没被征税，包括电动车特斯拉老板马斯克和网购品牌亚马逊创办人贝索斯。卡塔尔埃米尔塔米姆说，当前国际秩序的平衡正发生变化，呼吁国际社会采取严肃立场，审视未来国际秩序。新华社报道，3月26日开幕的第20届多哈论坛主题为新时代转型。塔米姆当天在论坛上发表讲话表示，当前世界在政治、经济、环保、社会等方面正面临关键节点，这一形势要求国际社会对未来世界秩序进行根本性审视。他说，在安全层面，以政治和外交方式解决问题的空间正在缩小。他强调，留给子孙后代什么样的世界这一问题，不应该通过研发新型武器、发动战争的方式回答，而应以非战争手段和和平方式解决矛盾和争端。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3月26日强烈谴责也门胡塞武装组织和沙特阿拉伯领导的联军交火，并呼吁各方克制。综合外电报道，古特雷斯在联合国发表的声明中，呼吁胡塞武装组织和沙特联军立即通过谈判达成解决方案，以结束冲突。沙特国有石油巨头沙特阿美位于吉达的设施3月25日遭胡塞武装袭击后，沙特联军进行反击，对也门首都萨拉展开空袭。胡塞武装周六宣布同联军停火3天，但沙特没有立即做出回应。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3月26日再次呼吁西方国家加强军援，并表示乌克兰要的不多，只需要北约 1% 的坦克与飞机，而且也不会要求更多了。路透社报道，虽然一些国家已承诺运送反装甲和防空导弹及小型武器前往乌克兰，但泽连斯基称基辅需要的是坦克、飞机和反舰系统。他说，这是我们的合作伙伴所拥有的，而且是在一旁累积灰尘，这不只是为了乌克兰的自由，也是为了欧洲的自由。泽连斯基表示，我们已经等了31天了，并质疑西方国家是否害怕俄罗斯。他强调，一旦乌克兰被占领，俄罗斯势必会继续挺进欧洲其他地区。路透社报道，美国国务卿布林肯3月26日发表声明说，美国拟向乌克兰额外提供1亿美元，以协助该国保护平民。声明指，这笔款项将用来提升乌克兰内政部的运作能力，以确保边境安全、维持民事执法职能，以及保障重要政府基建。自俄罗斯军队对乌克兰展开军事行动以来，乌克兰多个城市遭到空袭。乌克兰西部城市利沃夫周六据报传出3次爆炸巨响，冒出浓浓黑烟。土耳其外交部长恰武什奥卢3月26日说，土耳其欢迎俄罗斯寡头，但他们在当地经商要遵守国际法律。如果你的意思是这些寡头能否在土耳其做生意，如果合法又不违反国际法律，我会考虑；若是违反国际法律，那就是另一回事了。非常感谢你的支持，让你看到了这儿。如果你喜欢今天地球上发生了啥，请给我点一个大大的赞吧。我是季绝学，陪你看世界，我们明天见吧，拜拜。